第23届澳门艺术节，结伴艺术，品味生活。中国国粹京剧将作为今届澳门艺术节打响头炮。新编历史京剧《汉苏武》，以苏武牧羊这个传颂千年的历史故事，对苏武坚毅傲骨的忠义气节进行讴歌，剧力万钧。中国国家京剧院与澳门中乐团首度携手合作，阵容鼎盛，火花四起。紧接上演的京剧《折子戏名篇》，剧团以《白蛇传》《霸王别姬》等四出经典名剧，将京剧念、做、唱、打的功架以及舞台艺术完美呈现，瞩目登场。另一戏曲文化瑰宝，重金打造的粤剧《红楼梦》，由香港影迷公主陈宝珠反串演绎风流公子贾宝玉。广东粤剧院国家一级演员兼梅花奖得主蒋文端饰演林黛玉，著名老官林锦堂执导，重现我国四大名著《红楼梦》一段经典凄美的爱情绝唱，在粤剧舞台上掀起崭新的红鹤视听魅力，声势夺人。未尽万千年，我是陈宝珠，我是蒋文端。今次很开心能够演出四大名著《红楼梦》。今次我们集合了很多粤剧界和演艺界的台前幕后精英，我们将于五月的26、27、28号的艺术节在澳门演出，地点就是澳门的文化中心剧院。那我们很快就会在澳门见面了，这么好的戏大家不容错过，多多支持。在这里预祝第23届澳门艺术节圆满成功。而连续几年在艺术节舞台绽放之彩的澳门粤剧曲艺总会，今年再度精心策划，呈现多首经典名曲与折子戏精品，名伶荟萃。同属国宝级节目的还有泰山皮影戏，在郑家大屋演出短剧《石敢当大战饿狼精》，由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传承人范正安一人独担大旗，完美呈现这种难度极大的绝技。澳门街坊总会青少年粤剧培训班将为大家带来三戏周瑜，且看本地一众演员如何克服功力及体力上的困难，上演一场经典好戏。今年艺术节有超过半数的本地节目优秀剧作倾巢而出，由戏剧农庄演出的《修罗道》改编自法国著名女作家雅斯曼娜雷莎的《斗泥之战》，一场文明与暴力之间的斗争一触即发；另一改编自美国当代剧作家莎拉鲁尔的《电联后事》，是一出狂想曲式的喜剧，由澳门青年剧团担纲演出。故事透过现代人赖以沟通的手提电话，探讨当下缺乏沟通的人际生活。由晓国话剧研进社演出的《末代贵妃》，以天马行空的思维及独特的表现手法，崭新将历史人物及社会面貌重新演绎，意念跳脱大胆。澳门土生土语话剧向来以幽默的方式讽刺时弊，今年就以民间的鬼神传说作为灵感，上演鬼咁好笑以及启发性十足的鬼咁靓。澳门土生土语话剧团连到又一杰作，怎可以错过？打破传统剧场的舞台局限，今届艺术节分别在本澳多个景点引入环境剧场，令观众享受剧场新体验。在塔石艺文馆上演的《天边爱剧场》《又一好人》，是改编自德国戏剧大师布莱希特的经典剧作《四川好人》，与观众一同探寻好人的存在。梳打埠实验工场艺术协会将在郑家大屋制作一个融合男音、古典舞、影像、中西乐韵于一体的环境剧场。郑家花月夜未央，以另类艺术手法与大屋作深度对话，探寻大宅的历史和记忆。在牛房仓库就有英国国民剧场四位演员演出的音乐闹剧《怪兽在大厅》，是一套不用依赖传统布景，只用文字、灯光、音乐和纯演技来打动人心的一场精彩好戏。
戴住呢副眼镜，你将走进虚拟世界。你再唔系你，你身处嘅卢家大屋将会变成海洋甚至更广阔嘅空间。一场只有一个观众嘅体验式剧场，你睇我唔到。凭住创新嘅科技录像功能，邀请观众近距离接触艺术，成为唯一嘅主角。要感受艺术，独乐不如与众同乐啦！艺术节大型互动演出交汇，一连六晚将塔石广场变身大舞台，观众可以伴随光影同埋音乐自由表演。你又怎可以错过成为主角的好玩机会？而在游汉公园，百艺汇聚，葡萄牙偶戏、黑光剧场、黑白无声片、皮影戏、传统戏曲、话剧等等精彩节目免费大放送。新奇有趣的艺术体验，怎可以不预埋小朋友一份？多出跨越语言和年龄障碍的合家欢剧场，适合一家大小齐齐享乐。爬上这张魔法地毡，怕丑仔亦会变得精灵活泼。细蚊仔碌碌星球，专属三岁以下 BB 碌碌跳跳，好玩又得意。英国米米卡剧团《海陆空魔法大揭秘》将邀请小朋友走入帐篷，利用视觉影像、偶戏及肢体语言，一起探索海陆空世界的神奇国度。对于即将或者已经踏入校园生活的小朋友，黑光偶剧《小小路家》上学去就最适合不过了。来自阿根廷趣怪剧团以无限的想象力，运用简单的道具和黑光的环境，创作出丰富多变的剧场世界，将翻学变成一场冒险之旅。原来画笔除了可以画画，还可以炮制出一连串笑料的。荣获2011年俄罗斯国王节最佳儿童节目及最佳节目奖，以及2009年英国爱丁堡艺术节剧目之选。神奇画笔的神奇好玩之处，已经在国际艺坛赢尽口碑，为观众带来无限欢乐。本地的黑沙剧团今年再度带领小朋友走进大自然世界，小精灵出走记集合音乐、舞蹈以及杂技、高桥、木偶等等丰富的元素，令小朋友惊喜不断。想子女明白事理，不妨欣赏由小山艺术会演出的《马骝仔击鼓梦》，在整家大屋一同见证主人翁实现梦想的过程，学习努力不懈的美德。艺术节精心打造三个大型展览，异彩纷呈。筹备多时，由粤港澳三地文化部门携手合作，澳门博物馆海上丝路粤港澳文物大展以中国海上瓷器贸易的发展历史和贡献为重点，反映各时代中外文化交流的情况，见证我国海上丝绸之路的繁华。2012澳门视觉艺术年展在南环旧法院大楼展出本地艺术家过去一年的心血结晶，作品涵盖中国画、书法、西画、摄影、雕塑、装置等不同艺术领域的优秀作品。在塔石艺文馆举行的法国五月意象乐园大卫活利作品展，以超现实手法展示法国艺术家优秀创作，引发新思维。视觉艺术除了在展览厅欣赏之外，亦都可以成为音乐会的重要元素。就好似普世仲李慧芬音乐创作，就巧妙咁将沙画、光影艺术同埋音乐融会结合，观众可以喺岗顶剧院一次满足视觉与听觉嘅双重享受。澳门乐团与澳门中乐团两支专业音乐队伍，将喺艺术节再次展现实力。澳门乐团与著名的澳洲卓越交响管弦乐团首度合作，演出时下最 hit 及经典的动漫电玩音乐《梦幻之夜》，以多首耳熟能详的动漫乐曲点燃年轻音乐力量。澳门中乐团江山飞侠音乐会将民乐魅力展现无遗，由首席指挥彭家鹏执棒，当代著名琵琶独奏家张红艳同场演出，交响师十面埋伏，压轴献演，气势恢宏。
来自英国、意大利、美国、葡萄牙以及本地五支的武林精英，将于今届艺术节献上多套不同风格的舞蹈盛宴。在南环旧法院大楼演出的《我无限》，利用数码影像剧场配合舞者优美流畅的动作，带领观众走入超脱唯美的虚幻空间。节目曾于2011年英国爱丁堡艺水节公演，好评如潮。同样有多媒体舞台效果的《萤火虫之舞》，将杂技、科幻等等的元素融入在舞蹈之中，是一场掌声不断、为观众带来惊喜和充满能量的优秀之作。澳门青年舞蹈团《生命之歌》以柴可夫斯基的第六交响曲为音乐进行编舞，以舞技表现对生命的探索。同台还有多个群舞及独舞优秀作品，挥洒本土的舞蹈力量。以葡萄牙北方小镇的生活回忆为创作背景，来自葡萄牙的大型舞蹈作品《舞影寄情》，将当地的生活面貌和风土人情以舞蹈重新呈现，观众将追随舞者的身影感受异地情怀。一场以莫扎特音乐为主题的当代芭蕾舞坛最新佳作艺术节闭幕巨献《芭蕾莫扎特》，由全球首屈一指的美国 Mark Morris 舞蹈团盛大演出。这个舞团由舞蹈大师马克莫里斯创立，他是当今炙手可热的国际级编舞大师。芭蕾莫扎特将莫扎特古典音乐与现代芭蕾完美结合，舞风流畅优雅，作为本届艺术节压轴登场之作，万众期待。第23届澳门艺术节，3月25号起各场门票公开发售。